你愿意同我身临其境的共赴一场奇幻之旅吗？当英雄唱起了歌，这歌声可以点亮星光，可以荡开宇宙。2022，欢迎走进剧场，走进音乐剧《摘星辰》。现在跟随耀提前进入剧场，让我们来看看他遇到了什么有趣的人和故事。请问这里是不是云梦泽？我的大英雄，他救过我。他的名字呢，就是云中君。每一次我都委屈地等着他到来。我好心救了你。我在等我的大英雄来救我。把我从陷阱里救出来。显然，他的心里塞满了某个人，精神有点错乱。他一定不会知道，哪里才有无尽黑暗。小鹿乱撞，撞翻星辰和太阳，撞胜利，撞憧憬，自在乱撞。小鹿乱撞，撞得泉水叮咚响，为了爱。强乱撞，小鹿乱撞，就像旋尾子飞翔，为命运，为幸福，坚强乱撞。